现金拦，就是把金拦住，很漂亮。大家这边有点档次嘛，说那个点大点，出地端点地可以。虽然大家都说，人家广东人都说见金拦就是见金拦，但是我觉得这是什么？见金拦就是把金拦住，见金拦。其实我觉得见金拦这块表是被低估了，因为这块表在目前超工价没有特别多，整体来说它的款式非常经典的，我觉得这个比什么见金 K 还有那个什么都好看得多。如果你选择这个，我还是觉得还是很有品味的，像这个蓝色的多好看，都有识别度，是吧？对，大出息。我其实我很不舍得卖掉，真的、那种千篇一律的我也觉得没什么好的。这个表一期全套是吧？对，我平常都很要干活，我都给它拆下来放下来、都没戴，不知道都以为你这个是贴膜使用。这种表的话最重要的就是这个陶瓷圈了，这个陶瓷圈没问题，其他基本上就没有太大的问题。对，我保护得很好，放心。对对对，陶瓷它这个如果出了问题就要更换了，但是我觉得这还挺好的，看起来还是成色非常漂亮。行，那我就按照之前约定的价格给你收了。可以可以可以，还是非常保值的。这个新表一年就差个几千块，三五千块钱，非常保值的。是是是，我戴这几年还是算赚到一样嘛。好、那接下来准备换什么表？接下来我想换个迪通拿是吧、可以可以，我到时候帮你挑个迪通拿。好 好，谢谢张总。好好。